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月娘月光光13，月娘娘月滴滴，你是姐，我是弟，唔通举小刀啊挂我双边耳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月娘月光亮》13。月娘娘，月弟弟，你是姐姐，我是弟，不可拿小刀子割我双片耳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